武当掌门居然亲自下山接你，看来武当和北凉的关系不错。王重楼见过世子，黄门儿呢？谁把他留下的？掌门师兄。仇先生一路跋涉，辛苦了。见过王掌门。啊。这位是家师闭关弟子，贫道小师弟洪喜相。他与你同辈，正是。不出意外，也该是武当下任掌门。洪喜相，你还嫌我徐家的不够多吗？那是你爹的意思，我能怎么办？ 楚先生远来是客，小师弟过来打个招呼。楚先生，好，带我去见他。师兄，不如你带他们二人上山吧。你也一起去。我想再放会儿牛。 不敢这一会儿，世子，楚先生，请。来，世子，请。哥，我刚想你，你就来了。你还好吗？好，丽姐还在。那就好，走，跟我回家。怎么了？爹说了，我不能回去。我说能回去，我说了算。可是爹说，如果我回去，会给哥哥带来麻烦。我不怕麻烦。 世子莫要急躁，不如先让心静下来。你要拦我？<笑>世子的家世贫道怎敢拦？我只是劝世子想清楚些。小王爷若是回了北凉，等着他的会是什么？我守着他，不会让他被人利用。你能寸步不离守他一辈子吗？为何不能？ 世子难不成要用铁链子锁住小王爷？我知道世子与小王爷兄弟情深，可是世子想过没有？如果支持小王爷的人对世子动手呢？我接着。如果支持世子的人对小王爷动手呢？谁敢？权力之争，什么是做不出来？ 你这么带他回去，是把小王爷往绝路上推。世子还是想清楚再做决定。走，你带他去哪？我带小王爷逛逛武当。 世子做出决定之前，贫道什么都不会做。我不走，就住在这儿。走。好些年没来武当了，我四处看看。
要不咱们进屋坐坐？小王爷在想什么？是我惹我哥不高兴吗？ 不是你，但是为什么爹说我回家会害哥？是因为你哥心不够狠。那不好吗？嗯，其实很好，只是人间如玉，心软的人容易受伤啊。我可以保护他。哦。<笑> 师弟怎么出紫竹林了？哦，这位是王爷次子，天生亘古，赤子之心，很好。嗯，哎，倒不如让小王爷就住在你的紫竹林。哈哈，从本心讲。 整个武当山里最像小王爷的，就是师弟你了。嗯，可以。其实我大概都听明白了，秀人想借小王爷之名，从世子手中夺取北凉大权。其实我没打算要，那就让给他们。黄蛮儿本心通明，不谙世事。我要是把北凉让给他，那些支持他上位的人，总有一天会夺他性命。 那其实这个结果跟王爷所说的一样，只有两个选择：要么让小王爷不要再回北凉，要么就杀进军中那些野心狂徒。我必须得做一个决定。可是想借小王爷身份搅乱局面的人到底是谁？藏得太深，徐骁都没找到。那不就简单了？小王爷现在回不了北凉。 那就让他暂时待在武当呗。世子若是想念，随时可以来看他。问题就出在这儿。你们武当守得住他吗？这么大一个门派，守不住一个人。你要想明白一个道理，那些支持黄蛮儿上位的，未必是北凉军。那会是什么人？ 最希望北凉分崩离析的是谁？北燕皇室。皇室眼中黄蛮儿就是打破平衡的利器。武当不过是个江湖门派，挡得住皇权吗？这个放心了，皇室还能赶到武当来抢人不成？ 孙雕寺，确认徐家兄弟行踪了。回公主殿下，徐凤年和徐龙将皆已离开灵州，先后奔武当而去。好，王爷去武当。
3年前，徐凤年推拒婚约，让我成了这京城里的笑话。一个武夫之子，也敢羞辱皇室。这3年的屈辱，就在武当还给他的。那小道士咋了？怕我打他，溜了。那你弟弟的事怎么办？既不能回北凉，也不知道让他住在哪儿才能避开皇室觊觎。想到答案之前，我先留在武当吧。我怎么觉得这事儿不可能有答案？我再想想。那小道士真的是武当下任掌门？没错。那你还敢在武当打他？他欠我的。怎么说？他负了我大姐。那小道士，我家常来武当，一来二往之间，我大姐喜欢上了那小道士。之后呢？没什么之后。小道士不肯下山，大姐最终嫁去了江南。他答应过下山吗？从未说过。那就怪不到他了。虽然没说过，但谁都看得出来，洪喜相喜欢我大姐。既然两情相悦，为何没有结果？他家掌门阻挠。这家伙自己发了个誓，不成天下第一，绝不下山。嗯，那他岂不是这辈子都不能下山了？偏偏我大姐也不肯再上山。算了，这都不重要。现在最重要的是黄曼儿的事儿，在想出结果之前，就委屈前辈也住在这儿吧。真是你！你怎么来了？干嘛不说话？你混蛋！我又怎么了？你知道这有多重吗？我背着上山的，快累死了。背的什么呀？换洗衣服、笔墨纸砚，你一样都不带就上武当来了，最后害得我把这些送过来。徐潇是猜到我要在武当住一段了，他猜你还不是一猜一个准。为什么让你来啊？谢马的事儿被知道了呗，还不是怪你。你一个人上来的？马车到了山脚就回去了。你不回去？哦，徐潇是让你留在武当照顾我，那你可惨了。哎，你属小狗的。哎，这屋子让给你们住，我自己找地方。有麻烦喊我。前辈，
哎呀，这屋里实在是摆不下第二张床。行吧。舒服呀，你想清楚啊，真不需要我跟你换一下？不用，你就坐那儿一晚上。我乐意。哎，你那钱盒在包裹里呢吧？舒服呀。
嗯，这酱瓜不错啊。他就在那儿睡了一宿。嗯，估计是累坏了。你也不把他扶到床上去。这丫头真是惨。那不是更需要照顾吗？她才不需要被照顾，被可怜。这丫头啊，骄傲着呢。可是她为什么睡觉不抵着墙呢？那包裹重，她这一路背上来，肩上背上，怕都是破了皮，靠着会疼。你是怎么知道的？我家丫头，我不知道，谁知道？我真是搞不懂你们。醒了，来吃早饭。吃饭，吃饭，别管他。怎么了？有菜吗？要是不够，我可以再去拿。活的。菜还有活的。这道士是傻的吗？人家是武当下任掌门。世子。这到底什么意思啊？他是问你有没有菜籽瓜苗之类的。可这怎么是活的呢？没出土之前不是活的是死的吗？姑娘说的对，是活的。姑娘要这些做什么？重啊。我们有菜可以给你送来。自己种不行吗？行倒是行，但是我们没有菜籽瓜苗。那你们自己吃的菜从哪来的？我们武当倒是有一个菜园子。嗯。带我去。走啊。你别看我，我可管不了。不是菜头吗？大事不妙，罐里遭贼了。菜园子里的菜被偷走了许多，得彻查呀。谁会偷菜啊？
哦，该不是山中林鼠闹灾？怎么了？那是那铁锹挖的呀。也许是狐狸成了精了。嗯，哎，日后多加小心就是了。啊，去吧。啊。干嘛？狐狸吃肉的，它不吃菜呀。夫玄道者，得之乎内，守之者外，用之者神，望之者气。此中要言，你可要自己参透，不要事事都问掌门。用智者神，望智者气。用智者神，望智者气。叫你姑娘，你偷菜这件事情千万不能让掌门师兄知道。我让你带的路，菜也是我挖的，让他找我跟你没关系。还是守密为好。你怕他？他打你？掌门师兄他不打我。那你怕他做什么？是经典的天下第一门派。其实待在武当也挺好的，不像留在北凉，整天都要提心吊胆揣摩人心。就是吃饭全是素的，受不了。哥，你跟我来。怎么了？不困。这边，你要带我去哪儿？就是这儿。你就住这儿啊？对啊，里面有个小木屋。哥，你等我一下。哎，醒了，我怎么又睡在这儿了？你不是睡，你是晕了。为什么会晕？木剑道士把你打晕了。木剑道士？
住在竹林里那个？嗯。他也是武当的？他没打你吧？没有，木镜道士是我新进。他用什么把我打晕的？剑气。剑气？武当还有这种天才？哥，鸡腿儿，山鸡，哪儿来的？我在竹林里打的，用火烤了，专门留给哥吃。没让木剑道士瞧见吧？他看到了，没拦着你。我记得武当戒律挺严的呀，这什么道士啊？木剑道士人挺好的。你喜欢这儿？那要不咱们一直待在这儿？你不愿意？哥是要走的。我去哪儿？哥要回家。爹说，家里不能没有你。大姐、二姐都不在，你也要走。我一个人回去有什么意思？那还算是个家吗？爹希望你帮他。黄曼儿，你知不知道徐潇送你来武当是为了什么？知道。你知道什么呀？拿走我的力气。他连这都告诉你了？告诉我。那你还这么听话的赶过来？爹说我没了力气，哥就不会有麻烦了。你怎么那么傻呀？我傻没事，哥聪明就好。啊，吃肉哥。好吃吗？好吃。宝贝儿，哥不怕麻烦，我就守在这儿，谁也别想把你带走。你恐怕守不住。前辈，这些天都没怎么见到你。嗯，在山里闲逛。您刚才说我守不住是什么意思？龙虎山来人了，找他的。人呢？在你屋子门口，架势挺大。黄妈先回林子里，不是哥叫你，绝对不要出来。去吧。如果我和龙虎山的人起了冲突，前辈会帮谁？哼，我早想着和天下第一门派对招了。多谢前辈。不用谢，只是别忘了啊，剑九皇只让我护你两个月，时限很快就到。这么多人盯着，你还种菜啊？又不是找我的。洪喜相呢？被王重楼拉走了。看来武当这是打算置身事外了。我是徐凤年，哪位找我？能确定是龙虎山的人吗？可
可别被招摇撞骗的人蒙过去了。我亲眼见了，来的是赵西团。赵西团，龙虎四天师里的赵西团。正是。掌门，龙虎山如今如日中天，天师亲临武当，咱们可不能不管不顾啊。小师弟，你说呢？我觉得咱们教派叫武当，也不代表整个武当山都是咱家的。咱不是占山为王，这么大座山，想逛就逛呗。啊，那毕竟是龙虎天师啊。什么龙虎天不天师啊？反正都是来找徐东相的，跟咱们有什么关系？嗯，啊，说的没错。天大的麻烦，跟我们又有什么关系？掌门，徐凤年，正是。徐龙相在哪儿啊？让他出来。贫道要带他回我龙虎山。敢问阁下是？龙虎赵西团。赵西团。竟是天师亲临啊，那怎么能站着呢？这岂不是怠慢了天师？天师，屋里凉。徐龙相在哪儿啊？我这就去找他。天师先进去喝杯热茶。嗯，好。打得过吗？打了再去吧。一会儿我正面吸引他注意力，你绕到背后，背后偷袭。你可是龙虎山天师，我管他天师地师，敢打我弟弟主意，一个都不放过。那后面这么多道士怎么办？到我们天师脖子上一脚，看谁敢动手。你闹这么大动静，龙虎山不会放过你。没事，就说武当掌门让我们干的。天大的麻烦，是该给武当解着，谁让这是武当山吗？啊，确实是简陋了些，天师万物见怪啊。江宁啊，把这凳子给天师擦擦，让人家坐下。坐着方便。天师请坐。哦，风势大了点。哎，我来关门。说要喝茶吗？茶叶在哪儿啊？啊，茶叶呢？茶叶。这有了茶叶了，水烧的怎么样啊？烧水了吗？啊，烧了吧。哎呀，这烧水还要等一会儿时间呢。哎，世子不必惊慌，也不要误会，贫道这次来的目的就是要带小王爷回龙虎山。那我就没误会。嗯。
哎，不打架不打架，贫道认输啊。你说他怎么不呼救啊？叫一声外面人不就来了？我哪知道啊。是戒酒皇叫我来的。老皇，伤痛的花淹没灿烂的开吧，我在跟黎明作赌，赌你一定会回答，原谅这悲剧收场，感动遇见的刹那，即使雷鸣在闪烁，即使我这样滑落，我会在你离别时倒下，让记忆定格成画，当岁月过尽千帆浮华，谁会再去打开它，至此今生就这样已足够，倾尽所有的感伤只为看透，我会在与你一生的情话，了解人间的牵挂，至此今生一生一人相守，良辰美景过后你是苦衷，当遗憾中有重来的办法，你还会记得我吗？